迷你世界中你不知道的事情，熊孩子的家人究竟是谁？今天我和学姐找到了一张神奇的图片，上面有熊孩子的全家福，小伙伴们记得点个关注支持一下。众所周知，熊孩子在迷你世界中非常顽皮，每家都有一个熊孩子，可见熊孩子是有爸爸和妈妈的。他手中拿了一个 TNT 玩具。小伙伴们，在这张图片中，我发现了熊孩子的爸爸其实就是酋长，而熊孩子也有哥哥，他的哥哥其实就是卡卡。小伙伴们，你们没有想到吧？而且我发现熊孩子的个子非常的低，他趴在酋长的肩膀上，你看他的哥哥就站在他的旁边，也就是卡卡，还有他的姐姐就是妮妮，站在他的妈妈酋长夫人的旁边。我发现最让我神奇的就是他的妈妈居然是酋长夫人。所以说小伙伴们，其实熊孩子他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，你们知道了吗？